算一个字，这个破折号算一个，再算一个字，一、第几个字啊？第九，第九，一二三四五六，逗点要不要？逗点要算。七八九，好，而，我们知道很多是要全面的面，这个而是面没有达到完全，以这个角度来看的话，它是有一个。八字少一撇的意思，没有一没有一面，少了没 有, 没有完成就对了嘛。不要怪我，不要怪我，不要怪我。这个“鹅”这个字来说是比较有缺的意思。这跟讲的人没有关系，对不对？重录，重录，重录。我问你，就算我讲错，就算我解错也没有关系，因为这是卦象所显示的。还有一个重点哦，我们现在补的是。今天选或最近选，对，那中国人说变卦变卦变卦，有时候十个月以后是这样子的。顾立雄会不会代表民进党？这样可以吧？可以，出来参选，出来参选台北市市长。那是顾立雄参选市长机会大不大？顾立雄，代表没有啦，会不会代表民进党？对，嗯，你就翻啦，你讲啦，不要讲，同一个讲好了，同一个人讲，同一个问好了，一百页，一百页，第二十行，第五个字。一百页第六个字，九十六，一六六，三六，三点六，九十六页，第几行？十六，还是没有？没有，就不会，就不会，你洗了过啊？再一个，第三个没有，我们就九十六页没有第十六行啊。就没有第十六行。好的，再一次，如果还是没有，我们不用讨论。八十页，第八行，第十八个字。哎，你们就最后一次的机会，对，你一定要这样啊！我还是我来好了吧？啊，不行，一定要这样，因为你两个秋杯还是你来。冷杯我。二十五页，二十五页，二十五页。二十五行，二十五行，你好可怕，没有，二十五没有吗？正式上正式不会，没有，没有，二十五行没有，没有二十五，好了，真是没有，三个都没有，你们三个都错过。每天都一样了，太可怕了！每天都是，你怎么准？等下找他，没关系，不能了，秋波，不要了，不要。三笑，吕秀莲了。我们看一下那个吕秀莲啊，朱立伦会不会选总统？选总统对不对？好远，差太好远了。会不会选连任啊？台北市你要选台北市选新北市连任，新北市市长吕秀莲好不好？不是朱立伦就会选新北市连任，不是他怎么会三个都秋波？好了，朱立雄三次了，我们就不要讨论了。对，好，吕秀莲、朱立伦会吕秀莲，你们到底要哪一个？吕秀莲没有，现在朱立伦，洪家问吕秀莲，还有那个朱立伦，还三十六页，三十六，这什么问题？大家好像没什么问题。朱立伦会不会选连任？新北市长不会，新北市长连任。三十六页，还没有讲，还没有讲，三十六页，哎，第十二行。二十五个字，三六一二二五，觉得顾立雄好倒霉哦。他三个都没有，后台玩掉了。三十六页怎样？第几行？第十二行。有了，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第几个字？二十五个字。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十九二十二一二二二三二四第二五。地狱的狱，我看一下，被困在新北市吗？地狱不会选新北市啊，没有三，地狱的狱。哇，哎，标点符号每一个都算一个字，对对对，狱就是地狱的狱的简体字，狱是犬嘛，嗯，犬对不对？那今年是不是马年？是。那马跟犬是不是三合？是，代表左右逢源的意思。嗯，狱中带一个言，言语的言，对不对？嗯，那言在册子里头是会出人头地的意思，会出头。嗯，然后言中带一个口，当然刚才说的君代表马有窝，这个言也代表马年有地方可住，有地盘，有地位的意思。嗯，绝对加分呢、啊。对他，他会不会选连任？你想他今年的官运，他选应该会上。他根本不想选，他被困住了。他不想选。你要讲他官运，今年官运非常好，他选的话一定上。那被困住了。他会不会选？我重点是大家关键的是他会不会选。刚刚文哥是问会不会选。对的，我认为我解卦解是吉卦，他要选一定，他要参选的话一定会上。嗯。
这样讲就比较直接一点。朱立伦选新北市上的机会太大了，只是说他会不会选，因为对他来讲影响很大。就是他如果选了，他要去再去选总统的那种正当性就很低了。他现在陷入一念天堂。没有，那地狱就是说不会选吗？狱有没有被困住的意思？没有，不是这样解释。有没有？地狱就是不会选的意思啊？不是，不会选连任，保证。就是不能看这个字的意思，黑不见得黑，白不见得白，急不见得急。嗯，是以这个力量。那我的一呢？力量是很强。一会变成二吗？有可能，我们不然可以再补一次。所以是急挂了。急挂的。急挂。来，我们先休息哈，进广告。者也没有什么正式参选，因为他说除非退选，他才会宣布。对，他也有可能，因为他到时候要公布他的那个市政顾问。没有，他还是要有一个参选的记者。那同样的，这个因为现在看没有看到这个柯P啊，柯文哲的市政顾问团或者他的市政的一个政见跟这个整个的所谓的白皮书都没有出来，所以我相信今天我们这样讲完之后呢，他在这一块应该会补强。可是同样，他有困难，他在财经的那一块是不是也有人可以帮他？柯P的幕僚也很烂。这也是他的幕僚没有比林胜文好哎，是啊，因为柯P现在的，因为他现在没有政党的要澳元，他因为过去都是那种医生的东西，他独木舟啊，独木舟对，然后这里面孤鸟对，然后那个幕僚其实比林胜文更差，阵容更差，所以柯P他自己也要重整基础，他这样下去。就完蛋了嘛！哎、欸，这两个人被我讲了都没有，一无是处。同样，连胜文在还没有宣布参选之前，早在两三个月前，他的整个媒体团队都已经是在集中，都已经有网络的，都已经有网络的集那个群组啦。你连新闻稿都写不好，然后简讯也发错，你这根本就是骗人的。要像连胜文这么快就团队已经有这么多这么庞大也不容易啦。你看那一天在圆环的那个参选记者会，就是比马英九宣布总选中。总统的场面还大嘛？嗯，柯P的可爱就是那天我们这个参会他来了，你知道吗？他就带了一个助理，然后拎了一把伞就来了，就这样孤家寡人一个就进来。你知道？可是我觉得就是说整个竞选啊，这两个素人都还没有真的完全这个准备上路。那柯P也一样，连胜文也一样。但是蔡依珊刚刚那个敏凤讲的那个说她高高在上，蔡依珊这个女生的可爱处或者是厉害处，我应该这样讲。我记得有一次我们那个在一个婚礼上碰到，那连胜文当然看到人都会打招呼，赶快就鞠躬90度，这阿姨好。蔡依珊那时候怀了3个月的身孕吧，就这样勾住连胜文在旁边，连胜文跟我鞠躬打招呼以后，蔡依珊立刻同样90度鞠躬，阿姨好。所以他是对你认识，不是对，但是这个女生如果说她真的要帮先生的话，我相信她也是90度一样，对，去握手去打招呼，她绝对做到。然后那张脸，这样一个女生出来，你知道在菜市场，那妈妈会被感动，因为笑好可爱。蔡依珊真的本人真的笑脸就是非常的，就是那张。尤其台湾选民哈有个特色，讨喜啊，我觉得她的笑脸。选民哈，其实你看，为什么马英九要玩 long stay？ 他这辈子也许玩 long stay， long stay 那时候当年他要选long stay， 是他刚讲他要玩 long stay， 你这边在玩 long stay 这样的 long stay， 他变成玩 long， 以为他玩弄了一个叫 stay 的人，他为什么要玩 long stay？ 是是是，但我要修正一下。他当年在玩这个 long stay 这个策略的时候，其实他也知道说，因为当一个在电视上的，或者是让人家觉得他过去高不可攀的人，出现在市井小民的前面的时候，跟你握手、跟你笑、跟你拜托的时候，那个心就过去了。好，那心就过去了。所以 long stay 有效。好，那同样的，我相信蔡依珊跟连胜文开始在这种所谓的一般的社区去拜票的时候，一样会有效。这个我来讲一下。台北市长马英九，因老爸是什么人？马赫林。嗯。郝龙斌台北市长，因老爸是什么人？郝柏村。现在连胜文说看起来很可能选上台北市长，因老爸是什么人？连战。连战。好、哦。那你会发现陈水扁因老爸是什么人？不知道。没有印象。你妈妈是陈体生。
你猜嘛？嗯，陈什么雪？所以我要讲的就是说，先讲国民党。连不要讲背景，连名字都不记得。不知道嘛？不知道。有公，有的三级贫富之子，这也是事实啊，哈。嗯。所以你国民党来对，权贵之子才有办法，几乎才有办法。贵族世家占有接下来的权力嘛？对。好，这是第一点。第一点，必须要来攻下的代际哈，就是说，这是台湾人呐，哈，就是说他的性格的形成，嗯，这是。啊，柯文哲，我访问他讲的，可是我觉得他讲的有道理。伊讲吼，伊起码要选台北市长，所以伊四界去行。嗯，那碰到台湾人啊，去挺连胜文，伊甲问讲，啊，奇怪，你哪遐挺连胜文？伊讲，人家连胜文很亲切呢，嗯，好，嗯，啊，都有笑脸呢，好，很随和啊，啊，拢含无阿秋呢，无人一寡，我讲。在现场嘛，然后就讲婆婆妈妈哈，讲这个看就将宅诶，台湾人看连胜文诶，也很多妇女看连胜文是用将宅能级，因为都高墙大张嘛，啊看起就将宅。然后店员又很客气，蛮喜欢的呀，蛮是将宅啊。那柯文哲说，啊我干部对你笑脸，伊嘛有嘛，嗯嗯，啊我干部亲切，嗯，我嘛有嘛，啊我干部含你握手，我嘛有嘛，啊你哪舔连胜文？你讲，嗯，当领导被连战呢？好，那柯文哲讲这句话，他说，这叫做留着贵族血裔，贵族跟你示好，奴才就会有这种反应，这叫做奴性，这就是奴性，对，这是这就是我刚刚讲的嘛。当蔡依珊他跟你鞠躬，然后握手，那个票绝对来啊。可是我为什么我觉得是有差？比如说陈万水好了，我觉得陈万水虽然也是。宋楚瑜太太当时也是不可一世，可是陈慧水那种握手的亲切感绝对超过任何的夫人，嗯，包括吴淑珍，在吴淑珍是不方便，没办法跟她比，就是那种感，那种还是那种感觉啊。所以说所有的这些夫人里面，我真的是最喜欢万水姐姐。陈万水，对，所以说如果蔡医生可以做到陈万水这样子，我就觉得没有 OK， 会，你放心好了，他会，你等着看，我真的告诉你他会。